对对，我准的，吼，真，哦，迄真歹拍，我唔敢讲，真感谢这位帮聊来，我送唱一条歌，得到几分，吼，帮你，无简单的，今日请到你。 虽然你唱到哩哩啦啦，但是啊，我那特别欢喜啊，你啊，得欢喜啊！哦，你足有才的呢。哦，我安尼唱到哩哩啦啦，你上欢喜啊，安尼啊，安尼都高啊，安尼有高。观众都了解咱小红先生是足自然、足快乐的人。我头一摆唔对哦，拢你甲害，你知？哦，你有讲你要甲我杀音啊，叫我来看你目睭二手损，啊，你结果干那你无事，我唔敢唱啊。哦，哩啦啦，你讲起码有损来，雷好势啊，你无看？哎呀，都是啊，哎呦，真哩唱到哩。 哎呦，哎，无这个桥，对关的边啊，你啊，我看到，请一下朋友菜市啊，有人在讲嘛，就我的节目啊，大家拢看到。哎呦，对啊。哦。哎呦，我这里去菜市啊买菜吼，偌济迄个蚵仔送吼，甲蚵子送啊，看到，有的是用笔的讲，迄个迄个，刚去上会迄种的时间，你咧。拢看到，你看到。东升迄个，啊，我想讲你讲东升，东升我都是敢是在讲我，这外头过，好对啦，对啦，就是伊啊，总爱讲伊，我咧惊死你。真侪人在看。 哎，结果真是人看哦，你休息来啊，好啦。是啊，好，你唔知哦，好哟。对，就是你休息好，第二摆甲我叫我过来，你休息来拜，哼，变作。真现实，这是本钱，不是咧吵，我讲讲正经。连制作单位目目镜都拉个涂骹，刚才我开一个菜单嘛，对，请邀请的节目。 小凤仙，这是歌仔戏的一个很出名的人，怎么来流行节目呢？甲我问，我讲你免惊，我绝对甲拉甲食素。丢啊！哎呦，就是来甲我问讲，哎，火星你敢有熟识哦？啊，你先看恁两个敢若袂歹哦，你交情敢若袂歹，讲嘿啊，都搁讲熟识三十几年啊，讲对对。才见面两摆呢。丢，你不是讲你朋友，啊，你两个敢若真熟哦？丢啊！ 哎呦，就是来甲我问讲，哎，火星你敢有熟识哦？啊，你先看恁两个敢若袂歹哦，你交情敢若袂歹，讲嘿啊，都搁讲熟识三十几年啊，讲对对。才见面两摆呢。哎，不是，我是你的戏迷。较早那在迄个用用莲花，即个歌戏团内底，所有的人物内底，总有一个都是你包办，上底人安尼感觉笑开个，笑笑笑嗨嗨。 笑亏也假是，都是你这边的干错人物啦。对啦，啊做三会本来就是安尼，做三会有两面啦，一边就是足个人话，人家看到伊足讨厌，讲哎，迄个卖讲嘞，迄个看到足讨厌，迄个就是吼袂得人听，所以变个人话。啊，若是有人听，就是亲像我安尼吼，人大家讲啊，就生做也无假，所以矮矮啊肥肥啊拢大摊肥的咧吼，啊，不过安尼就高追高追，都是这部高追的得人听，你唔呢？所以我才讲，我身体我顾到外好势，我拢唔。 笑话人苗条都无成小红仙啊！对啊，哎呀，有当时我看你要做将军嘛，要打喙手呢，嘛是真笑亏。你听到人将军，人家是讲官大吼，七笑大丈夫，啊，我是变四笑亏。那个是大摊烂的。哎呀，真趣味，今日请到你，唔是咧吵啦，收视率目睭咪咪啊，倒伫遐就知影啦。哎，咪安尼来讲啦，安尼无得较好，我为着迄个李李郎郎，哎呀，但小红仙去唱啊，李李郎郎，为着我来行出来，人家敢唔讲，哎，你刚去唱一块歌是啥物歌呐？安尼李李郎郎，哎，演技都两三百，是讲今日请到你啊，不得了，安尼绝对内容是真精彩，因为你算讲甲人啰嗦无共款的。无共啦，因为人要，因为人要别人真正是歌手呢，啊
真好到底。对啊，出去问啊，我若知影，我一定会讲出来，因为我若知影，代志人也甲我问吼，啊，我叫我莫讲，我挡袂牢啊。哎呦。对啊，若是你讲白菜吼，一句白菜了，佫骗的过，第二句若佫问，我就拢讲出来。哎呦，这人算算种土地的人啦。对啊，无大所以。一个肠仔都套迄落啦。套啥？套卡车都讲出来，套在对路。这有当时啊，姐啊，那在笑，你那嘴看着涂骹那态度。哦，个双丝牌呢？双丝牌。但是有当时还看袂到呢，都叫棉花挡住了。哈哈哈！哈，太得意
这听有的心情听有啦，听无嘛是听无，还好好甲你请教。对啦，歌戏团内底真侪人拢真高呢，拢有做一挂副业，啊，一挂职业呢。我看你嘛安尼，喊你做戏嘛是穿啊水水啊，旋啊安尼挂嘞。一定有做什么副业无？无啦，那有做副业，较早捌做。敢那一卡都惊死人，你看嘛。啊，这些拢假的，唔正，要上节目拢嘛挂假。看迄轮闪烁的光，我就知。哎，电话照落去，免讲嘛，闪光啊，落大石头嘛，金金。莫了后白讲，人家害我惊。去用绑架去。哈哈，你为着挂假，那去用拍死无假死。啊。哈哈。哎，都上节目无挂一个都歹看。我无咧做副业啦，因为吼身体无啥会堪的啦，我了欠欠啊，我要甲人做啦，做一摆那了解，要么拖西连的。哎呦，所以是也是讲回忆无啥好。对啊，所以讲咱吼，那是要去做生意，一定吼，那无十分上少还够八分才通去做。啊，那要介试看卖，迄种吼哎温差的，你宁可卖谈吼，绝对唔通撂出去，迄撂落去到地方啊吼，你会。啊，对，这嘛是有影，咱都唔捌的代志，个懵懵懂懂。这本钱就叫无赚到，去本钱个了。对啊，迄阵啊，甲人开迄落美容啊，开人头妆的有啊。啊，对对对。哎呦，定定都要高请遐师傅啊，恁来为着遐师傅，哪里无欢喜，搭差嘛搭。嘛真歹红胎啊！嘿啊，做歹红胎啊，哇，遐艰苦呢。啊，那个家己训练人，有诶，搁安尼戆戆安尼，训个三四年，一直崩一直扑落去安尼，啊不。连滚都袂晓滚，我咧看。对啊，啊有诶头先人滚甲拢拍死，甲咱都电击，死咧啦，死咧啦，死咧。上电节操诶，大概赔钱啊。对啊，对对，赔钱。一般无算钱，佮后刷佮请伊安尼。对对啊，哎呦，大会死咧哦，啊你佮人点头啊，啊那会用诶是靠甲靠腰诶，啊那袂用诶是安尼啦。我要不要想想啊，归去卖啊，切切啊。啊你为本行来嘛，你讲我收开班授徒。也较早，较早有啦，有啦，教两期啦。哦吼，嘿啊，啊，即摆买下来就无啊多，哦，教落到第时间念掉咧。时间是还时间，我感觉你这人嘛真客气，那要开这个学费的数目，你嘛歹势开真悬啊，你。袂啦，意思意思，只要有兴趣的。我吼，迄阵啊，伫咧教的时阵吼是。台戏班的，甲杨丽花，啊叫我去教。特别聘请来。对对啊，说客。对对，我都无甲伊讲钱，我互伊家己送。啊！而且咱拢袂当出去做秀，迄段伊就是了遐安尼了解者啊，对对对对对，时间拢白时间都是钱，一礼拜上五工啊，啊暗时啊拄啊对中心伫迄个下六点半咧，教十点，啊你变哪做秀？哦，真嘛有影，对无？所以讲规矩啦，咱轻盈啊轻盈对，播一下规矩的，看一下电视节目，用来咱节目当行行咧，啊嘛真趣味啊。哇，姐啊，你真有代言呢！你来较早来呢？我较早来啊！我刚刚第二个看你，你特别搁较水呢，是都有那讲袂出来。哎呦，都哎呦，你莫怪啦！较春风，足侪人安尼甲我讲诶，有有有。一条不能就是讲我去变肥，其实也是无变啦，都保养啦。保养。哎呦，无我即马无咧讲迄个更年期诶，有无？哦，更年期。甲张琪到底咧讲更年期诶？哦，要做广告。嘿，都是讲爱保养啦，像我即马有补都有用，啊，若补有肉都袂老啊。哦。会老我就听无。啊，你人食老唔是老，啊你甲补好会好，身体就用啊就袂老啊。哦，你讲这我听无，你讲我想起嘛，你规日你规日讲破病都好。我是啥人？我是老师名，我别讲话咧，你莫咧甲我害啦。是是是，哎呦，今仔日听到你啦，唔是刚刚跟我开讲的，我听你的歌，你歌跟人无同款。会使讲真倔强，你爱唱你就唱。你也拖板，你就拖板；你也拖刷，你就拖刷。唱我怎么办？我做我唱我的老师，都爱卡掉。哎，我都要大家好朋友相介绍，好嘛好朋友相绍，所以一定都爱对啦。所以一般介绍歌星，我就退在边啊，啉茶啊，还无可能。我一定要好好在我边啊。在边啊，我给我在那嘞。给你注销一下，做清楚。哎，咱大都啊。吐的时阵，我敢是会记你有哪讲，你有哪要唱一段。哇！哇！对对，哎呦，讲了这话都想要给他请教。这是这种地方的这种戏曲啊，愈来愈少啊。电视台的嘛，三年五年才拨一点资金，请一挂来做几出。时间太长了，三年五年。迄司机问我讲，啊，借问咧吼，你即马即只白马，唔知要骑去对我骑一个？骑过来十年。我都要甲你坐客停车，你若讲我白马要骑去对，伊就讲这。啊，就是你的戏白啦。嘿啦，我本来才听啥讲，哦，你就是咧讲新骑白马，连迄司机都会向安尼讲。哇，所以这四句我那真什么角色的，大家拢足熟的。系啊系啊。这个这个改编版的呢？改编版。有咯。我那唔捌听到改编。新骑白马走三关。王将人心大波纹，放屎黏黏是无人管。
第一可能是马桶。哎，你今日好过子。你真是一天才呢。哦，变个大波玩具。哎，听起来佫敢那凹迄个纹，佫会真在。阿纹佫有够呢。纹下来吼。对啊，真是天才。有够阿纹都会唱的，有顺啊。袂有的像人讲吼，头一句的词，家跳起佮第四句的提下头前。哇。袂唱的。都袂唱。迄叫做阿纹，啊你。哎呦，安尼我有基础呢吼。有顺安尼会啊。哇，林刚来领导泡茶，佫甲我指教。哇，真是的，杨怀民哦，总要喊你。会使会拼一下。唱袂煞。你来组一个团，那我来参加就对。我来做小生。对，恁两个去做小生，做相声。来，今日我要听你唱流行歌了，迄真是真好笑啊，就真好听。把它安排清楚。真好听，单无人嘛，哎呀。那想到这条歌。跟咱不是单无人呢。是啊，单无人。三波珠泪啊！对，三波珠泪啦！哦，对，三波啊，都还没来，都要等。我记忆不好，安尼吼。对，不是你讲记忆后边去啦。啊，对，你看，这是实爱食补啊，无头脑拢安尼空空。对，所以。我主要我想过调去啦，拢爱听你唱。我跟你讲，你唔通想讲迄经年期是干查某人的专利，查甫人我哪会记哦？我跟你讲啊，你家己感觉吼，来感觉讲一直无记忆，啊，甲心头无张，伫安尼碰碰菜，迄都已经开始滴要惊啊啦，所以你都爱注意。安尼好。买菜嘛，冇事，有当时啊，有当时困精神，感觉身上有硬块，想要去看医生，还家己个消炎啊，安尼，那是讲个多，像我那特别烧声呢，在边啊在滑，太顺了，因为这是怪有点点的情，哦，怪有一个调的是这调，哦，怪不得，那么听起来本行就是本行。真好，会样诶吼，你唱唱都给我好势咧，你。哦，真好，这款的歌，喊你听了真侪调，个哆马调啦，足侪调，南管啦，北管对。对，像迄落心酸酸啦，心糟糟，迄阮歌戏拢冇摕去用。哦，所以你就较接不来，这款文化都较接不来，甲咱介绍啊，真好呢。对，会使用啊，拢会甲摕去用啦。我唱这唱了就有顺啦啦吼，啊，你听了特别。未，我感觉真好，声个真来，个真金。哎，既然那好笑心嘛，刚有什么信仰无？啊，你有什么信仰无？信仰。你怎么讲啥？你怎来讲啥？我来讲，你才听得懂。信仰，不是都会招人信仰。嘛不是信仰，姓王姓李，信仰，就是迄落。好啦，卖讲了，刚刚妹妹样听你讲。我意思就是讲，信仰就是讲有什么属性，譬如讲人信佛教啦。信仰，他讲了讲个养到你怎啊？我的电影听到我一直问。哦，对，信仰。讲什么信仰？我信佛的呀。啊，拜佛的。拜佛。哦，啊。阮到学西文殊公呢。文殊公，哇，这是武将一个哈。对啊。这人，咱来拜伊，咱得做人都要讲端正呢哈。伊是了，这个讲在也在古人里面哈。伊是讲得真端正的一个人。对啊，所以做人拢是同款啦，唔管是咱环境啥物神吼，做人就是爱端正。啊，做人若无端正吼，迄款就唔是做人啊，对唔对？啊，我心情都歪歪呢。对啊，就心情本地都歪，你搁叫拜个啥物嘛是歪。心理上的端正是伫咱家己心内。爱修心。对。哦，安尼啊，那只要有当时啊，若彷徨的是啥，就是讲临时要啥物，会去爱相信算命的袂？袂哦，袂讲迷信安尼哦。哦，安尼，但是你叫小红仙咩？我最近嘛有加减咧学。你有咧学？人拢叫我小半仙。小半仙，不过我实在你有做小哥啦。什么小哥？侬叫小，上面是。那小儿子。小哥。我讲大家拢叫你小哥啊，讲国语就怎啊？人阮讲国语就三个字，做半警察。小哥。无啦，我老去可怜讲，那我做小哥。我就只看我小亮哥。哥，安尼啊，对。哥。啊，你相信嘛？我嘛学到袂使讲真准啦，但是加减要看手痕，我知影。我给你看一下，小半天，我不随便人看咩？不要紧啦，我小半仙呢，小半仙啦，我咧玩啦，就当学一半，前两礼拜半都要半个月呢。我看袂这手，哎呦，这手骨真好呢。嗯，无断掌啦。别，这袂歹袂歹。哎呦，你我会使讲咩？会啊，会使直言啊。会使，请你直言，请水不红。刚才看你今年就好，你年头尖尖啊，年尾圆圆。哎呦，最近这位小姐，会使讲运道唔是介顺哦，哦，这你要注意哦，特别有一个大难临头。
大人面前，你都你袂当笑，我讲的是正经的，这大人面前爱改呢。卖讲啊，讲较平诶，你又是家己无平衡，听个这个。大人面前。大人。啊，大人。你是大，佮讲大就歹听。你继续看，自己去我看。哎呦，这个不得了，你一定要好好去改，你知啊？迄蓝头那大，蓝金都浮哦，迄蓝皮都焦。哦，这爱盖，这爱盖，就是。那讲个都会听到，那听起来怪怪的。我发音不标准哦。你别叫我去盖，你把你讲啥我都听无，我是要安怎盖啦？我讲个继续个看看。哎呦，哎呦，这一定爱盖，那无你都补口都会亏，补口都比得子孙弯道。那听得怪怪。刚才姜叔班同我的感觉会知啊，我讲甲你问，顶间甲你问，你讲老婆什么知己的男朋友，啊，即卖又过差不多过来过月无见啊，命中有讲天公伯送一个，要甲你约个男性。那有可能的代志，我是真是讲，无你出名，你卖假啊啦，你出名出出来，你是啥？无可能啦，哎呦，我对这方面的都拢无兴趣哩啊咧，对不？老生入定啊，我讲爱想迄有诶无诶。对啊对啊，无心情，然后去想啊，都拢未去想迄啊，本来想咧要找啦，对不对？诶，你知影无可能，我职业是榴莲，迄榴莲有刺，弹落去人拢唔敢接啊，接你插掉，是你无啥人敢挖，无可能啊。刚才跟你开讲，有人都刚刚老跟你做朋友。朋友也好，做知己又真趣味呢。真是啦，我做是男朋友的啊，男朋友。朋友呢？对对，是啊，就是查甫，就是男朋友，查某就是女朋友嘛，啊，都已经一大堆啊，啊，都中间要搁斗斗经吼，经这侪年啊，搁经无。所以你讲的话那对，你形容你家己榴莲都对。对啊。掰袂开嘛。就爱掰。啊，都会唱。我来掰。我来卖币啊。开始先溜。最流行的舞蹈，一般什么蟑螂舞，你就背黑了。你变什么黑黑黑？哦，大拜来来上这个节目，你就安尼吼，人家是布大夫，我这道观你安尼硬气，我可也袂使随便跟你讲，啥喊你讲，我会破坏形象啊。啊，形象。形象啊，对不对？我是讲老师那样，我白讲话。嗯，啊，但是阮都。虽然那滚球还滚球，不要你拖去啊！但是内底嘛包含一挂关心嘛。你若有一间讲，一个人中年人，你看人咧清气清气，安尼真好安尼，甲你食饭啥，咱若叫着，咱嘛替你祝福。啊，常常咧叫人食饭，你若看到我叫人食饭，就讲是安尼，也要算会完。嗯，安尼食饭定来食。常常嘛咧叫人食饭。咱来看你位宾馆行出来。哈哈哈！哈，迄哪一款来得？迄个祝福啊！啊，是啊，你原来这个门啊，关那想白啦。其实我真侪人要实在，你要来请你吃一顿饭，我算讲伊个梦想。嗯，真拼嘞呢。哎呀，迄即款嘞吼，都爱靠缘分啦。你若注定有迄个缘吼，你搁看那样啊，收都收袂掉啦。哎呦！啊，你若无迄个缘吼，你就一日食饱，来啊，有闲来阮家坐哦，人嘛不爱来，对不对？嗯，安尼我搁看卖手纹啦。看功夫，啊，人看一摆就知啦，看一遍。是啊，真真好斗阵啊！佮无佮计较一点，真趣味啦！大行你就敢那用对无？算讲我，怎么我大行拢用？你哪在讲？拢用。那问啥？拢甲咱回答了。对啊，当然是。安尼，你会感觉我这囡仔安尼真歹教是袂？哎，安尼阿里不答白呢？唔是阿里不答。我感觉较收敛呢。对，唔免啦，唔免啦。也是讲安尼，你真爽。对啊，你若真爽，爽快。你若佮收敛起来吼，都是费一千啊，对不对？你讲个话嘛，都是费无千啊。我来讲上盖青，所以讲啊，你莫看咧，咱偶像归偶像，你来诶，收视率袂输呢，我惊人咧，迄个威力我咧真强咧。无影啦，小哥的节目吼，大家拢爱看。小哥不是讲小哥，我唔敢讲，我拢讲袂正常。小哥的节目，对，大家拢爱看。伊哩我未来上的时阵，我都咧看，我唔知会知影。哎呦，对啊，你也无去嫌，你那已经点么节目表演六条歌呢？你拢总有偌济条？顶派三条。哎，拜托，我这回要来吼，两暗无困，一直学，一直学呢。哎呦，这认真嘛，你哇，那就担心咧。那小唐，哦，那节目费用加两百哈。
我佫说两块，佫是偌济？两百。啊，你慷慨哦，你慷慨。其实，既然来，那是无价之宝。无呀啦，大家趣味就好啦，欢喜嘛。我嘛是安尼来讲笑讲讲啊，安尼。哇赞！啊，那有诶吼，主持人安尼一直定确确吼，安尼讲，咱来咧讲，该讲也拢无啥物插啦，你家己嘛消无咯，对不对？有呀有呀。看你安尼讲，安尼我就向安尼甲你引安尼。是啊，所以我你第二摆来，我唔知要讲，哎呀，安那感谢你。我想我送你一套旗袍，好吧？无忧一个啦，你记也先知影。你著知影我这当过身啊，你要搁穿无忧？迄个旗袍我穿落去吼，这哪能脱起马上白？哎呦，安尼不是讲我人人当生啦哈？我捌问过嘛，是你家己买？变啦变啦变啦！我要穿旗袍，我袂是讲大长冠子米的。今仔日接下来有影非常十分的欢喜，佮要甲咱介绍歌曲吼，迄个无简单，你的流行歌吼，真趣味啊！听讲人拢会跋倒的。流行歌唔才几地，我今仔日经济我是上好唱的哦。哦，流行歌不是拄则讲迄单无人哦。哦，今晚诶，应该算流行歌，这个程度应该真好唱嘛。等下今晚来已经可以，应该是爱单舞啊，对吧？哦，这条歌节奏快慢中还带一点轻松，阿玲啦，我来跑步了。好啦，你唱掉嘛。哦，你还没跑步，我愈惊。哈哈哈！哈，那跑起来我怎啊让你拖去啊呢？袂啦，绝对袂啦，这第二条歌绝对会过关，无咱来看手稳的怎样？那就跑我呀，你跑。欢迎欢迎，小哥你好，很高兴又见面。这唱的歌曲啊，唱的好坏是其次啊，压力是很大，尤其在小哥面前。哎，你好投入啊，那看到镜头。因为说真的，我认真啊。有一点啊，我觉得小哥当歌星的时间比我久，但有一个我比你久啊。啊，就当观众的时间不要紧张。这是时间持久。对，这也是当观众，我到现在还是持久的当观众，在欣赏费玉清时间。哎，这你上次上完节目啊，好多妇女观众非常喜欢你。是是是。你有一个让人家觉得在言谈之中，甚至于透过镜头而已啊，他就觉得你有一个很容易让人亲近的特质。谢谢谢谢。啊，这个感觉文质彬彬啊。以前我们都是在这个播报台前，这个播报新闻嘛，对不对？那播报新闻的时候，当然大家看到我们。都是这样穿西装打领带，头发梳的一根不掉下来。那么，但是很难得看到我们的下半身啊，也很难得说听到我们除了播报人家写好的新闻稿以外，也能够讲讲自己的心得，唱唱自己的心情。哎，还可以这个这样的节目，还可以听听你们的歌声。对对对。而且说实在，刚才我是开玩笑，什么唱的好坏是其次，其实以这个怎么讲，以新闻人啊，以及像您这样一个。饱读诗书的文人雅士，对歌曲能唱得这样，已经是不得了的境界。哪里呢？不敢当，不敢当。不过我很希望是大家不要再去贴一些标签，好像这个歌手啊，啊，这个是记者啦，那个是主持人，这个是学者。其实不管什么者，每个人都有。歌唱的天赋都可以把这种感觉呢，用不同的文字啦、声音啦、图像啦、音乐来表达出来。可以看到您的下半身。是是是，我说真的，我常常在旅行的时候啊，比如说跑到中正机场，跑到那边，人家就不会感觉出我看到说许先生，你怎么穿这样？不能已经客气，多半看到我说，哎，你不是那个龟浩平吗？他会念错我的名字。蛙浩平啊，对，还有人叫蛙浩平，所以到最后。我觉得你们都叫给我蛙贵的，话有蛙也有龟，但两个都不对，应该念许。可是你会觉得很亲切，很多人看到我们，但他已经习惯，所以看到我们怎么穿个短裤啦，穿个球鞋，背着背包出去旅行。真的，平常的看到你们真的是就坐在主播台。对啊，这个刚才是很奇妙，你今天选的这个是个民歌呢，刚才见面抉择呢。对，因为民歌时代呢，说实在，我当观众的年代就刚好跟着这个民歌时代一起成长。就是刚刚那些流行的歌。哎，对，你看当时。尤其我那时候读的是台大历史系，我一进学校的时候，前面有包美盛啊，像那个什么卓尼秋，我们都忘了，这结婚了很多年了。那还有像我的学姐像郑怡，好，我们今天在这个我们小哥面前不敢当，但是那些声音是我们模仿学习的对象，太深刻。还有齐豫，齐豫又是当时是考古系、人类学系，都是我们文学院的。说实在，在这个更早的年代，我们所模仿的对象，刘文正啦。费玉清啦，哎呦，我也，哎呀，什么凤飞飞啦，哦对，还有刘家昌的歌曲啊，那些歌曲都很有韵味。哇，那种中古的歌曲，想不到您是学生时代，这还是挺注意的。哦，当然那时候我的年纪很小，没有没有，其实已经也蛮大，但是我觉得对我们在接触这些流行音乐来讲，是有很好的磨练。啊，刘文正的歌，其实当时你跟刘文正歌就是两种大家最。
主要模仿的电影。哎呀，不过其实在当时我这个代表流行的感觉，但这个所有的光芒还是在刘文正身上。哪里呢？不，刘文正真的是我唱歌好像比较矮板一点，那时候当时在中美断交，哦，都是些爱国歌、爱国歌曲、国家庆。那一部分我倒是包办了蛮多，不过但是流行还是我印象里就是每天晚上，当时就是有一个电视台要收播的时候，都会播一首歌，晚安曲。啊，那个时候我记得那个时候还有签约制度呢。哦，这样子，对，还有基本歌星，对，要签合约，所以那个时候我大概年年都继续续约，所以他们觉得这个人是归属感很棒。所以一有什么这种代表台的时候，就是那当然用这个人的歌。现在可能也不容易了。现在不容易，现在我们看到处大家这个更多的机会。哎，但是我觉得在随着不同的年代，当然刘文正的歌也是很有代表性的。那年代其实也相对的有很多其他那种比较怎么讲，有一点我们应该讲就是说有一点这种江湖味道的歌，都日本的 Genga 这样的流过来，研究的蛮多的。对啊，你看，其实就是从这个日本歌过来，然后再到闽南语歌，就像郭金发的歌。哦，对，你看他那个声音会故意要破破的这样，嗯，然后接着呢，你就看到当然于天的歌声，哇，好厉害，那种把这一种有点日本味的歌变成国语歌，那像榕树下就是他的代表，你也可以，他有点像余地呢，而且他们家天地都有全包，那个年代真的我们还得提一些很著名的玉女歌星，还有玉女的二娃，比如说像你看那个时候最著名的几位，凤飞飞啦，江雷啦，珍妮啦。萧丽珠，萧丽珠，番茄姑娘，对对对对对，哎，所以你看，更早年都是什么苹果花歌后杨艳，什么蛇妖歌后啊，这个华怡宝，华怡宝，然后还有像什么雷梦娜歌后李亚平，李亚平，然后每一个都歌后歌王，他唱起来都是那种艺术歌曲，记忆力真好，因为我们就跟着这些歌长大的，怪怪，而且这些歌曲，你看当时都是穿得很端庄，像现在歌名叫什么放屁啦，叫什么很奇怪的歌名，在以前不敢想象。对不对？以前都是非常典雅端庄，欢迎最美丽的主持人白嘉丽，对不对？哎呀，每一个都是巨星般的风采。啊，时代变了，慢慢变了，但是口味都在改。那个年代还是有一些纯情的味道，所以接下来我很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个年代一些歌曲。说了半天，这一路这样从他的言谈中引过来，原来是今天要介绍一些你在怀念中这个记忆中很好的歌，对对对。哦，所以刚来了一个抉择，那接下来您安排的是？我想就把这个时光隧道回到在。大概二三十年前吧，那这是中古，二十年前了，中间这个阶段，中间这个阶段，《烟雨斜阳》哇，好棒啊！这个时代的歌我也是熏陶的不少，哎，很好。而且我觉得当时刘家昌老师做了很多好的歌，然后很多的电影，虽然他们可以一天拍一部电影，几天就完成，可是他也迸发出很多这些音乐智慧的光芒。嗨呀，这个当然还没有不轮到我开口的时候，我也是很陶醉在这个旋律里面。这些歌真的好美啊！嗯，对，所以我们有的时候把这些冠一个什么靡靡之音，我觉得我们应该。用另一种解释，其实它代表在那个二十年前那个年代，他们真实的感情，然后迸发出了一种那个年代大家心灵的语言。哎，所以你看他这个言辞当中，就发现这个人其实，你看他除了这个。基本上他这个跟观众接触的一些像你说新闻啊，甚至于你在书本上书籍上等等，你这个人就是说你看音乐方面他都很仔细啊，因为我现在的工作，我现在工作就是中央电台的音乐总监嘛，哇，所以刚刚好也借这个机会把以前很多儿时的梦去呈现出来。是是，对，可是你知道其实有时候我们这种幽默感是来自观众，是，刚当时你的职位这么高，你刚才人家模仿那些会不会破坏您的形象？你说上你的节目如果不会破坏形象，当然不会啊，这就是一种很好的一个表示，我们的了解啊，表示我们不是说今天有了这个职位哦才来哦这个当音乐总监才表示了解音乐，其实不尽然。对，所以我刚刚说很多我们的这个幽默感来自观众，你知道吗？常我们播完新闻，观众打电话进来，徐浩平是你吗？我说是是是，徐先生你今天新闻报的好好，谢谢谢谢。哎，对不起，我还没讲完啊，怎么？我是说报的好好笑，为什么？为什么没有报那个民进党？为什么没有这个国民党？哎，有的时候大家就是很幽默，这个也是。哎，有的时候是很奇妙，很多人直接的反应，直接反应。还有这么有个女同事，我们国家剧院开幕，她居然报成了今天国家妓院开幕啊！你知道报完以后，你就会听到那电话如雪片飞来，哦，就有人马上来，马上打电话来，然后很多更有趣的，很多那个四十几岁，很多五十几岁的阿公啊、阿伯啊来问说，那请问开幕有没有打八折？还有问说，哎，那金光奖有没有带？无奇不有，无奇不有。那你今天要带来一个歌，听说这个虽然是这个
等于讲上一次你介绍过，这一次你还给我们来变一个表情。对，上次我唱了《沙漠彩虹》那首歌以后，很感谢很多朋友给我的鼓励。但这次呢，我特别邀请了台北民族乐团，我们台湾相当这个有代表性的一个我们的国乐、民乐、民族乐团来跟我一起合奏、合唱。里面的乐器都很奇稀奇的，我没看过。有那个鼓要用手拍是吧？哎，对对对。比如说，首先呢，在这个打击乐方面，用的是新疆的手鼓。手鼓。等一下大家会听到的是吴梅林呢，吴梅林为我们敲的新疆的手鼓。然后另外呢，还有一个很特别乐器，不是西北，是西南，在云南那边的把乌，叫把乌啊，把乌有点像笛子，它声音非常的悠远，非常的微妙，然后那种哀怨。那待会儿呢，为我们演奏把乌的是麦淑婷。那当然还有就是在我们一般的乐团里面，基本的像钢琴一样的扬琴，打的扬琴，那是廖黎月廖小姐待会儿为我们演奏。那么当然还有一个很像琵琶但比较小，叫柳琴或柳叶琴。看似琵琶，其实不是，那是柳叶琴。胡巧玲呢，待会为我们演奏。但你知道，其实我为什么会请他们来，其实也是圆我第二个梦。刚第一个梦是跟你唱歌，对不对？知道第二个梦是什么？那您的梦绝不能梦遗，不要遗忘。我绝对不会遗忘。请您告诉我，第二个梦为什么不能？因为我在高中读师大附中的时候，我第一次接触音乐就是呢，参加了师大附中的国乐社，所以是印象。而且呢，不出一个月。我就被选为社长，怪怪，心里好高兴。但又过一个月，我才搞清楚原因是什么，因为我的南胡拉得太难听了，他们希望我多做点行政工作。